新闻继续来看一件不幸的车祸意外，这是发生在昨晚半夜三点外，嘉义县消防局接到第61线快速道路北上275.3公里处附近发生车祸，马上就派遣到布袋和双河分队前往处理。到达现场了后，消防人员汇报是两台大货车发生车祸，现场有一名男性的驾驶，年纪大约32岁，受困在车内，救援人员将伊救出来，却发现讲已经不幸死亡，后续交由警方来调查。20号透早3:55，该县消防局接获台61快速道路北上275.3K 附近发生车祸，立即派遣部队以及双河分队前往处理。抵达以后汇报是两台大货车发生车祸，现场有一名男性，大约32岁，受困车内。救援人员将伊救出，已经明显死亡。接获那个报案，就那个台61线北上270公里处有两台大货车车祸的案件。啊，现场两台大货车相撞之后啊，那个其中一台的驾驶啊受重伤了。啊，经救护人员判断啊，现场那个受困的人啊已经明显死亡。那由本分队啊跟那个支援的分队，利用破坏器材将那个受困的民众拖出啊，之后交由民警处理。警方指出，现场前车是连接车，车辆故障停于内侧，后方的大卡车发现时紧急试图要闪避，但是依然无法度避开意外，双方驾驶肇事为零。后续交由警方进一步厘清。最新新闻，蔡明东报地点，蔡宏博德。我们从四星到五星的过程当中，我们看到了嘉义的进步，看到了嘉义县民对我们的肯定。八大面向的平均满意度还是全台第一名，这代表你的团队真的是非常的坚强。最近啊，我到外面去走，自从啊眼见给我们五星县长以后啊，我们的县民说他们也是五星的县民啊，所以我想这是一个非常疗愈、非常重要的一个奖。那我们即将承担的这样的一个这个肯定跟希望，我们要努力的往前走。那这一次实际上我最高兴的还是一个八大面向全国平均第一哦，这个代表的是我们团队。那这3年来的累积，受到大家的肯定，我想是非常重要的。嘉义的整个龙工大学的格局也在往前发展，我们希望乘着这一股气势，我们嘉义可以越来越好。我们希望大家共同的来努力，也希望大家慢慢的把注意力也可以注意到一个从来你们不会注意到的一个穷的农业县，叫嘉义县。谢谢大家，谢谢。